大家好，我是李卓彤。今天我演讲的题目叫做通才好还是专才好。最近有一句特别流行的话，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应该是大家都知道，叫做然而并没有什么卵用，就是简称叫做然并卵。然后现在一到了要毕业找工作的时候，就有很多人出来抱怨，说自己然并卵，自己之前的教育然并卵，自己上的学校然并卵，然后自己所学专业的东西这些知识也然并卵。之前就有一个妹子跟我说，她说其实我还不如去一个技校，老老实实的学一门技能，那我这样拿，我出来拿的钱也比我现在拿的要多。然后我就上网去查了一下嘛，技校我知道的应该就是蓝翔技工了。然后上网查了一下，然后看到了他的平均的月薪是破万的，然后再查了一下师大的，师大没有具体的那个就业的金额，但是他有一个2015年全国高校排行榜，师大是排在第74位。然后据我所知，我这个专业如果出去的话，平均的工资是在5000的样子。那是不是就从这一点就说明了专才一定比通才好？我其实觉得有一个例子就可以打破这个观点。大家都听说过大学生创业对吧？没有人听说过大专生创业吧？是不是很少？那么为什么我们知道的都是大学生创业？我觉得有两点。第一点，我们大学生的自主研发能力会更强。好多学习计算机，学习生物科学这样的同学，其实他都是有自己自主研发的东西的。好多人他的创业的来源就是因为他研发的东西获得了专利，有了专利的许可之后成立了公司，然后再去进行下一步的运作。那么其实也就是说，我们的思维面是要比大专生会更广一些的。那么这就涉及我说的第二点，就是大学生比大专生的思维面的广度要更广。其实我们在大学当中除了自己学习自己本专业的知识之外啊，还学习了很多其他的辅助性的专业，就比如说英语，比如说数学，比如说计算机，比如说体育等等等等。然后包括我们大学期间所去听的一些个讲座，其实都是有助于我们思维的扩展的，它都会在潜意识里面激发我们思维，然后增加我们思维的这个广度。所以那么就是说，大专生就没有创业的吗？也不尽然。我之前在网上查到过一个例子，这个人他之前在学校里面读的是计算机专业，然后呢出来了之后每一个月拿1600块钱，一开始自己还挺开心的，就觉得终于挣到钱了嘛。但是随着他年龄的增加，随着好多现实的需求，他发现他已经很难再去再跨一步再往前走了。就不说别的，就比如说房子，你如果要想买房的话，1600块钱一个月根本就连想都不用想。然后他就想着自己要去创业，那个时候网购特别热嘛，然后他就投身于这个网购的这个事业当中，然后其实是进入了这种 IT 互联网的这种购物的行业。其实他以前是一个给别人做一下维修啊，做一下保养啊，这种非常简单的纯技术工人。那么现在跻身到了这个 IT 行业当中，他第二年他的营业额就突破了600万。这样一听的话觉得挺梦幻的哈，觉得很奇迹，这个人太厉害了，之前可能就是天纵奇才的感觉。
但是我想说的一点是，他在他放弃原有的工作和创业之间的这一段时间当中，他是花了很长很长的时间去看书的。也就是说，原有的知识他是有的，那么更多的知识是他从书中汲取的，这一点是其他人所没有的。韩寒说过这么一句话，韩寒说，一个人可以不去学校，但是一个人不能够不学习。就是有一句话说的特别好，叫做学习才能够遇到更好的自己嘛，就是这个意思。中国有一句俗语叫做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那么什么样的师傅，什么样的门，其实都是你自己去选择的。现在学校里边已经没有说你进了我这个学校就相当于进了一个什么保险箱，那么我这个学校就可以保你怎么怎么样，以后管分配包分配，这样铁饭碗已经完全不存在了。那么其实也就是说，命运还是掌握在自己的手中，你想创造多少个人价值，想创造多少社会价值，其实都是靠你自己。学校只是给你提供了一个平台和一个资源，真正能够改变你命运的人其实就是你自己。所以我把这个总结了一句话，我觉得通而不专是废材，专而不通是庸才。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这一个人他的知识面非常的广，但是他又没有一项能够一项或者是多项能够拿得出来的技能的话，其实他的知识面广是并没有什么用的，也就是说学不能所用。那么如果这一个人就是那么专而不通是废材吗？对，专而不通是庸才。那么这一个人他如果他一项技能特别好，就比如说炒菜，比如说餐饮，他可能就是他当一个厨师完全没有问题。那么厨师跟厨师之间还是有非常大的差距的，有的人在米其林三星，然后有的人在国务院给主席做菜吃，然后有的人可能就你楼下十几块钱的，他是不一样的，收入是不一样，地位也是不一样的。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收入差距？我觉得在他的专业技能过硬的基础之上，他的思维是非常开阔的。我相信如果这一个人他的知识的广度，他的思维没有到达那个层次的话，其实他也不可能去想到去竞争，去成为更好的自己，去得到更好的平台。